阳康后有将近1成的人会有多重器官系统的发炎症状。呼吸系统方面，咳嗽、胸痛、呼吸短促是常见的后遗症。根据国际的研究，加打1剂疫苗就可以减轻长新冠这方面的后遗症。如果你不多打1剂疫苗，也可以服用止咳化痰的药物。另外呢，如果有怀疑有持续续发性的细菌或霉浆菌的感染呢，抗生素治疗就可以得到很好的效果了。